个一对方有。哎呀，来来来，侯连长，多谢赏光啊。哎呀，哎，我说，石林兄，你们村那个黄村长怎么没来啊？是没请人家？请了。嗨，请了怎么没来啊？瞧不起我呗。哎呀，不会吧，人家是村长。村长怎么啊？我这当镇长的我都来了，难道他当村长的比我这当镇长的架子还大呀？真是。哎，我说你们秦皇两家呀，能不能别老闹别扭？有你侯镇长拦着，谁还敢呢？啊，嗯，这话听起来我心里舒服啊。黄村长，哎呀，对不起，我们开席了啊。哦，失礼了，失礼了啊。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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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坐坐坐。黄村长来晚了啊，罚酒一杯。对，好，当罚当罚。小二，给黄村长斟酒。来来来，来了，满上啊，满上。你醒了，秋红。你为什么要救我？我喜欢你，我不能没有你啊。你会后悔的。我不会后悔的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后悔的。高尚平的人都说我是祸水，是妖精，谁粘上谁倒霉。我就是喜欢你这个妖精，我不怕你这个祸水，我就是喜欢你。你抱着我的感觉真好。胡镇长，话在酒中，不多说了，我敬您一杯。好，黄村长，我们两个共同敬侯镇长一杯怎么样？好，来。来来来来，这杯酒啊我来敬啊。我希望你们秦皇两家从此化干戈为玉帛，要和睦相处啊，我们都要做民主新生活的楷模呀。啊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走，你不能在这儿。你又怎么了？我应该遭雷打的。秋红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能不能告诉我？我的命怎么那么苦？为什么要看上我？你的命不苦，我会明媒正娶的，我要让你过上好日子。不可能，一切都是不可能的。我不能害了你，你是一个好人，你是一个好男人。秋红，我说话算话。你不了解我。我了解你。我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我会让全高尚平的人都知道我是喜欢你的。我就是要娶你这个妖精。哼，你是不是疯了啊？这种事情亏你说得出口。我告诉你啊，赶快跟那个秋红做个了断，不然家法处置的时候你后悔都来不及。家法又怎么了？只要我有一口气，秋红就是我老婆。混账，娶个什么样的女人不行？非娶一个惹是生非的外来的插秧女啊。
我跟你说，咱们黄家呀，有好田好地上百亩，有房子有牛，生活不用愁。虽说不是什么名门望族，可也算得上是小康之家。就咱们黄家的后代，还愁找不上好人家女人为妻？哼，不是我吹牛啊，只要我放出风声，三天之内，有人就会像赶集一样找上门来。你还愁找不上漂亮女子啊？前些日子，肖家屋有户人家就突然来找过你爹，想把他的闺女嫁给你。那户人家方方面面都没得说的，闺女也长得很体面。我跟你爹商量了，秋后就找媒人去给你提亲。你们弟兄三个呀，我都想好了。哎，你是长子，成家立业当属第一，咱们这么大个家，没有个挑大梁的那怎么行啊？再说你小时候就不喜欢读书，喜欢舞刀弄枪的，体格也好。我听说陵水要拜一个新式军校，去年我到县里拜访徐县长的时候，他向我说到了这件事儿，我就提到了你。等你啊年底成婚以后，我就送你到军校去啊。这个袁文呢身体不好，咱们去养着他。袁武啊是个读书的料，四书五经念的是六六熟，私塾先生都夸他。我是听了私塾先生的话，才决定让袁武到县里上学。他们都好，就是我不好，就是我没出息。这话算你说对了，哎，就是你不好，就是你没出息。你要是好，你要是有出息，能非要娶那个外地的插秧女啊？爹，不管你怎么说，说一千道一万，我就是要娶那个插秧女，而且娶定了。你敢？我就敢，我打死你，打死也要娶。好小子，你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。老头子，别打了！哎呀，袁生，你快走啊！不走，走啊！哎，别打了，再打，再打我就死给你们看！我没有你这个儿子。我就是要这样做，我要让我爹难受，要让全刚正平的人难看。我就爱你这个妖精，这个祸水了。救命！我说你这个女人是不是发烧说胡话了？哦，你看着我们秦家有钱，想讹诈我们是不是？你这天底下哪有你这样不要脸的女人啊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这就怪不得我了。可以，不过高尚亭这块地方我是待定。秋红姑娘已经怀上了你们皇家的骨肉了。秋红姑娘和袁尚又这么的相爱，大哥啊，你就成全了他们吧。真是冤孽呀，还成全他们，
休想！除非我死了。二位大嫂，你们还是先回去吧。秋红和袁尚的事怎么办啊？就是啊，我会想法子解决的，你们就放心吧。啊，怎么半夜不睡觉跑这抽烟来了？袁尚的事怎么办呢？孩子他爹啊，咱们不能看着这事儿不管。你儿子把人家黄花闺女的肚子搞大了，人家怎么回去啊？即使回去也没脸见人呢。这事儿咱们要是不管，逼着人家走，万一半路上想不通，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们良心上也过不去呀。万一他就在这里一根绳子上吊，弄出个人命来，族人怎么看我们？我们皇家的面子、名声都给毁了。再说，这事儿大伙都知道了，要遮也遮不住啊。既然袁尚喜欢那个姑娘，那姑娘也喜欢袁尚，咱们啊，还是成全他们吧。别说了，烦不烦呢？有这种儿子，真是家门不幸啊。那个狗东西，现在在哪儿？不知道。派人把他给我找回来，通知族人到这里议事，把那个插秧女也叫到这里。孩子他爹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家法是躲不过去的。难道我们一辈子生活在这村子里，老死在这里吗？当然不了，我要带你离开这里。带我去哪儿？大江南北，天涯海角，到处都去，怎么样？流浪啊？流浪？好啊，那咱们就去流浪，到处去流浪。流浪，真新鲜。嗯，那我要是走不动怎么办呢？走不动，我背你啊。我现在就走不动了，你怎么不背我？你呀，好。我现在就背你，来，哎，坐好了啊，走喽。我们就在这个岩洞里结婚吧。不可能。为什么？我不想委屈你。做你的女人，不是现在，我一定要明媒正娶。你又能怎么样呢？接受家法，你会受不了的。你放心，只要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这不是怕不怕的问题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活着回来接你。把红伞给我吧。Thank you.
往今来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咱们皇室家族自清朝之初，从江西迁到这里，落地生根，至今已经有十八九代了。传说当年的老祖宗，为了兴盛家族，教化子孙，教他们如何做人，如何做事，曾经立下规矩，要子孙后代严格遵守，违者严惩不贷。该杀的杀，该打的打。不教者，打二十大棍；私定终身者，打二十大棍。行了，各位父老、叔侄兄弟，袁尚是我的儿子，他瞒着父母，上背祖训，下违家规，和一个广东来的叫秋红的插秧女私定终身。你们说？该怎么惩罚他？打二十大棍。为了秋红，我愿意接受家法。好。来人！等等。给我打二十大棍，狠狠地打。滚开！三天之后，袁尚和秋红成亲。水牛送亲啊，真好看。为什么大水牛要送亲啊？哎呀，这水牛大，水牛贵，大水牛送亲啊，大富大贵呀。别人家也讨老婆，为什么不用大水牛送亲啊？哦，因为他娘家没人送亲，所以呀，才用大水牛。你也来，快走啊！
哎，喝酒喝酒，别客气别客气啊，来来来来。王大伯，哈哈，哟，哎呀，大师，哎，各位各位，来，头上啊，一小沾缘来迟啊。黄大伯，恭喜恭喜啊！我是奉家父之命，特意从镇上赶回来给黄大伯道喜的。来晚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别客气，别客气。元武，过来，把担子接下来。秦家大侄啊，请入席吧。哎，别别别，我是晚辈啊，怎么能坐上席呢？哎，也代表你父亲，理应吃喜酒，入上席。来来来，别别别，来，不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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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二头上啊，你别给我装蒜啊，你想。岁数不大，鬼点子最多了，从来不守规矩。来来，坐，陪我喝两盅。过来过来，好啊，来来来，大侄子，马上，喝上一碗。好，来来，哎呦，来，哎，好，来来来，来来来。哎哎，董荣啊，别忙吃啊，敬酒啊。我先吃两口菜呀、啊！我先敬酒，先敬酒，敬酒。行，您说从谁开始敬吧？先从黄村长敬嘛。好啊，是吧？来，黄大村长，恭喜您双喜临门呐！您可真是有福之人，不用愁啊！啊，今天只是不孝之子袁尚结婚之日，谈何双喜啊？这第一喜嘛，恭喜我袁尚兄弟做新郎。第二喜呢，这位新娘还没进皇家大门，这袁尚兄弟就要当爹了，您就要当爷爷了。哎，这不是双喜临门吗？是不是？你小子说话不要这样阴阳怪气的，好好喝你的酒吧。啊。二位，失陪了，啊，我还到别处去关照一下。啊，失陪了，失陪了，慢用啊。你忙你呢。来，哎呀，贤侄啊，孔子曰呀，斯文不在饮食中，咱呐，别高这小口抿，大碗干怎么样？来啊，来，来来。啊，酒量，来来来，哎，干啊，干啊，干！啊，吃吃吃，哎，来来来来，这坏小子怎么又来了？哎，来来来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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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好好，来来来来，来，马上马上，好好好，再来一杯。我说土荣啊，啊，这新娘子怎么不来敬酒啊？叫新娘子来敬酒。新娘子呢？叫新娘子出来敬酒。来来来，荣哥，荣哥，新娘，我嫂子一女子不胜酒力，我大哥有病在身，不能奉陪了，我替他敬你一碗。你算老几啊？去去去，叫新娘子来敬酒。哎，新娘子呢？出来敬酒。我陪你喝一杯吗？我早就听说你好酒力，是吧？那今天，那你陪我好好喝一杯吗？你谁啊？去，叫新娘子来，喝酒，喝个屁！把新娘子叫出来，敬酒。秦家那狗杂种怎么来了？我出去看看。你伤得那么重，躺好别动。把新娘子叫出来，我去看看。今天是咱俩大喜的日子，不能让他给搅和了。我去。哎呀，不会的，放心吧。叫出来，敬酒。新娘子呢？别喝了，把新娘子叫出来敬酒。都砸了，你我来了，敬酒。秦家大少爷，这酒怎么喝呀？咱俩喝。我先敬你三大碗，三大碗就三大碗，
倒酒。哎，秋红姑娘，这酒可烈得很呐，喝多了伤身体，我替你喝。来来来，敬者先喝。秦家大少爷，我还要你多多关照啊，以后有什么事情你可以直接跟我说，不要在背后做些鸡鸣狗盗的事，这样会坏了你秦家大少爷的身份。秦家大少爷，该你喝了。该你了，喝。该你了，该你喝了，喝喝喝就喝。好，倒倒倒倒倒。喝吧，喝到。哎呀，来吧！不就是喝酒吗？还喝吗？粪坑里去！我喝酒，我来喝。秋红，秋红，你今天真漂亮。我以前丑吗？啊，不不，我是说你今天特别漂亮。你我可是有约在先呢，咱们什么时候可以？今天什么日子？你敢吗？等着吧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秋红，这要等到什么时候？这都急死我了。那要看缘分了。你答应我的事情可是一点都没有兑现啊。等机会，一定会有机会的。喝酒吧。你陪我喝。你有这个量吗？哎呀，有这个量啊。
秦童那狗崽子怎么样了？我已经把他打发走了。哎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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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了？疼！哎呦，哪里疼？这儿，屁股。我看看。哎呦，哎呀，屁股全坏了。没事儿，反正也不会影响晚上咱们俩那个。屁股都成这样了，想什么呢你？你轻点儿。哎呦，哎呦，秋华。我想干什么你？秋红，你就不要再跟我装了。那么容易？秋红，你别这么折磨，这是为什么？侯仁庆，你见过天上掉馅饼的事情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侯仁庆，我会答应你的，但绝对不是现在。秋红。那你告诉我个痛快话，到底是什么时候啊？只要把我让你做的事情做好了。秋红，你可不要忘了，我手里边可有你给我的信物。我也记得侯镇长好像放过一个不该放的人，而且这个人他是革命党。革命党放在什么地方？放了，放，放了，谁放的？您啊，大人，这可是您对我说的啊。秋红，你在说什么？我什么都没说，只不过想给侯镇长醒醒酒。秋红，你放心，只要有机会，我一定帮你，我一定帮你的。好啊，只要你能做到，我一定说话算数。罪过呀！
生了，生了！是男是女啊？是个儿子。我有儿子了。对的对。爹，我有儿子了。你有孙子了。哎，爹，给我儿子取个名字。对，取个名字。嗯，这个秋红啊，春天来的高尚品，收到的时候生这个孙子，咱们就叫他收儿。收儿。收儿。好，听爹的，就叫收儿。对，收儿。小伙子们，来来来，吃红蛋，吃红蛋。哎，来来，大嫂，哎，秋红生了，生了，生了，生个大胖小子。恭喜你家生了个大胖小子。谢谢，来吃红蛋。哎哎，起菜。哎，来来，过来。哎，秋红生儿子了，来吃两个红蛋吧。啊，秋红。哎，喜才，你干嘛去呀？二嫂，叔，哎，大夫来了吗？正开药方呢。啊，哎，大夫。先吃两包试试看吧。大夫，这个药贵吗？方子里开的是茯苓、半夏、当归、首乌，贵是贵了点，可效力会好些呀。啊，大夫，那个辛苦费先记着好吗？没关系。谢谢啊，大夫。干什么？赶紧取药去啊！拿什么取啊？钱呢？哦，要不先问街坊借一点。都借过了。没地方可借了。哎，村长家借过没有？都借过两回了，光借不还，还也还不起，人家怎么会再借？说真的，叔，我自己都觉得我没脸面再见人家了。也是哦，我爸这病一病就是一年多，真不知道我到底该怎么办啊。我知道你难，可再难你爹的病也得治，那两包药也得取啊。想什么办法，该借的我都借过，不该借的我也都去借过，家里面能卖的东西全都已经卖光了，如果手指头能卖，我只想剁了我10个手指头去卖。